自己来当个铁板师傅是个怎样的体验呢？台面上的这些你看得到的都是吃到饱，还有超入味的鸭血豆腐及梅干肉片挂包。这次用餐点了至尊宝499，海鲜和肉品的选择更加丰富。重点是2人同行加1元就能享受这铁板烤肉。这款照烧凤梨做成盖饭，咸甜滋味好刷出。另一款味噌泡菜肉片吸饱酱汁放在挂包上，超级诱人。喜欢重口味的你，塔香3杯也不能放过，酱汁一定要留着拿来淋饭啊。咸食吃完后，一定要来个甜点画下句点，有多款布丁冰品可以选择，快就上你的好友一起来享受这平价的火烤2吃。